现在是晚上9点钟，你看这四周啊，可以说是一片死寂。除了刚才能听到哗哗哗的下雨声以外，就是非常大的风声了。感觉这个风把车都要吹垮了。对，刚才这个风吹起来啊，因为它这个风是四面八方的吹，所以这车都在左右的晃动，真是有一些提心吊胆的。感觉挺危险。你看，原本今天下午啊还是阳光明媚，然后我跟大家说可能会有20%左右的几率下雨吧，结果没想到这20%左右的几率啊也被我们给赶上了。这次来这个移动的石头啊，真是蛮倒霉的。虽然上一次也很倒霉，但是至少我是在最终呢，我选择了放弃嘛，是选择了逃避嘛。但这一次呢，由于可能太执着了，或者说是太坚持了，想进到移动石头以后呢，然后再来看它的轮胎，结果没想到一进来了以后呢，那个轮胎都已经完全扁掉了，都已经是进来就出不去了，都不知道怎么办。所以就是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吧，因为这里面没有任何的服务，也没有人，所以一旦进来以后呢，你要想出去的话，可能就比较麻烦了。特别是像现在我这种情况，都已经是轮毂着地了。所以如果要强行的开的话，那我还没试过啊，我不知道能否可行。而且你想，一路都是这么烂的路，所以这真是让我现在很焦虑。不过还好啊，至少现在我有一个遮风避雨的地方吧。虽然我原本是想在晚上的时候啊，去看一下那个移动的石头，它到底会不会在晚上动起来，然后再看一下那个璀璨的星空。结果没想到，就连续下了2个多小时的倾盆大雨。然后来之前呢，我准备了一些毛毯，还准备了一些小铺盖吧，就是小被子，可以稍微温暖一下。现在盖在身上呢，还算是还可以吧，至少不算特别的冷。因为也不能一直发动着车啊，发动着车这个油一会儿就耗没了。要想出去的话，就只有徒步，徒步呢那也没法走啊，而且这周围荒山野岭的。所以这次来这个移动的石头啊，我觉得今天真是挺狼狈的，折腾了一天，到了最后呢，就变成这样的一副惨不忍睹的模样。因为我们在拍的时候，相机啊是放在这个车顶上面的，因为那个路面比较颠簸吧，所以为了拍摄，我的速度比较好的地方啊是到了20-30迈左右，但大多数的路面我都是控制在10迈或者说是到20迈之间吧。结果没想到呢，还是在一些隐形的路面呢，把那个轮胎给割破了，所以这是一个没法预料的事情。像我今天进来的时候啊，就在最近的加油站呢，是把这个油箱加满了。不仅是加满，而且我还不停的多往里面啊加了一些，就是它跳枪以后还可以继续的加一些。因为它的那个路面啊，进来的这20几英里的路程呢，非常的颠簸，所以也是蛮耗油的。而我们进来以后，现在停在这个地方啊，也不能一直就是原地的发动，因为如果原地的发动的话，它也是特别耗油的，可以眼睛啊非常清晰的看到那个油啊是不停的在往下掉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可能用了几个小时以后，这个油箱可能就一半就过去了，所以这也是一个挺麻烦的事情。所以我还只能是如果一会儿特别冷的时候，然后发动半个小时的车，然后把暖气开上，然后再关半个小时，然后再开半个小时，就用这样的方法吧。要不然的话，如果没油的话，那就彻底完蛋了。差还是很大。对，温差非常的大。你看刚才下午的时候，其实特别的热。下午你站在这个室外的话，可能温度大概是在20几度吧，或者说是10几度。如果有阳光照在这个身上的话，还特别热。但是一到了晚上以后，你看现在的话，其实是有那种阴冷的。虽然这个风是没法吹进来，但是你坐在这个里面啊，就明显感觉到全身好像就开始变冰了啊，就好像有一股冷冰冰的东西在往你的身上啊不停的靠。但是你如果一旦来到这个地方以后，真正的看到了这周围的这种大自然啊，会让你真的心情很愉悦，因为这些东西啊，确实是身临其境，与你在图片、照片或视频里面看到的呢，差别还是蛮大的，因为它毕竟是360度，它是一个全景的这个现场的观看。
所以还蛮震撼的。因为这种奇特的自然现象，奇特的一些神秘的一些东西，亲眼看到、亲眼目睹，而且还能去感受它里面的这些东西的话，那一定是很棒的体验。所以我还是蛮推荐大家有机会的话呢，来到这里去看一看的。不过虽然我现在是被困在这里了，但是我周围还是有许多补给。你看，这里就有一瓶星巴克水果棒、豆，这么大一包薯片，已经是快要10点钟了，所以我还得抓紧时间啊，休息一会儿。因为今天早上起来的特别早，你看今天早上6点半就出门了，开到这个移动的石头的时候已经是下午2点半、3点钟左右了，然后车又坏了啊，在这个地方检查了一会儿，然后再去拍的时候，天就黑得很快啊。一到了下午差不多5点钟吧，这个天每过1分钟啊，你就会发现天上的这个颜色、天上的明度啊都不一样啊，所以差不多到了5点半的时候，这天就全黑完了，然后就开始下雨啊、刮风啊，会有一些不安的感觉。这周围啊，它很开阔嘛，当然这个风也就很大了。好，这里找到了，你看到 UB 黑比的火山口啊，要1个小时40几分钟。显示呢有26英里，那折合公里的话也得有40几公里。40几公里，这还是正常的行驶的速度，都要开这么长的时间才能开到比较好的那个路面上面。这里没有服务啊，也没有人啊，就即便有人进来的话，他也没有脱钩，他也没有这些东西，他也可能要在进来以后，他玩了以后，他出去以后还不知道他能否想办法会帮你。那如果他能帮你的话，也得他出去以后，他打了电话以后，然后你等到那边救援车过来拖。那拖车的话，这个费用一般来讲的话，像这种拖车费用，我估计应该得$400-500吧。就是如果要把我们这个车要拖出去的话，而且也只是拖车费，还有各种各样的油费啊，还没算进去。不过我这一车呢，这一次是专门买了这个轮胎的保险，它大概是$9一天吧。我们只能先找到有信号的地方，这是第一步。因为在外，这个出门在外啊，确实这都是身外之财，所以一定要注意安全。现在是上午7点钟，你看 Racetrack Player 就是移动的石头啊，已经几乎都天亮了。昨天晚上在车上啊睡了一晚上，睡得并不是特别的好，断断续续的，就一会儿啊又醒了，是被冷醒的。因为不能一直开着这个车上的空调啊，一直开着车上的空调，耗油太快了，简直是看着那个数字啊不断的往下掉。像我这个车显示还可以开340英里，昨天晚上大概是380几英里吧，就是当时到这里的时候，然后就看到数字啊，当当当，一个一个的在往下掉，掉得非常的快，所以基本上就只能开半个小时，然后又关半个小时，然后就睡。这风特别的大，刮的这个车啊，呼呼呼的在晃来晃去的，而且周围应该还有一些小动物吧，我感觉到昨天晚上就在我这个车的周围啊，动来动去的，因为这个车比较暖和嘛，那发动机发完以后，然后停下来的时候，应该就会有那种热量，听到周围有小动物在动。那早上起来以后，现在雨已经停了，感觉四周的风景呢和昨天差不多，也是挺漂亮的。周围这边还是雪山，昨晚下雪啊，下的还是比较小，但前2天下雪应该是下的蛮大的。刚刚起来以后，在车上啊吃一个早饭，这是我的吐司
然后加了一些巧克力酱，这个巧克力酱味道还蛮不错的。怎么样？你那个？我的是蛋糕。它是这种，我是这种。吐司，比较软。还是星巴克。这一次啊，我车上几乎是什么都不缺，缺的就是一个备胎。这就是移动的石头啊，早晨的样子。你看周围，它都已经是倾斜的了。哎，这轮子啊，你看现在它都已经陷进去了。最麻烦、最担心的呢，就是如果用这个轮毂在路上行驶的话，可能最先掉下去的就是这个轮胎。如果一旦这个轮胎掉了，或者说轮胎被磨粉了以后呢，那这个轮毂啊，可能也坚持不了特别长的时间了。周围全是雪山，这是那个 Racetrack 的介绍。看移动的石头。小型的越野车、摩托车，还有这些自行车啊，都是不能进来的，也不能在这里遛狗。哼！你昨天晚上下了一晚上的雨，还下了雪。这里面现在都是冻土。你看我的鞋，抬起来以后，这鞋啊全是泥土了。特别的重，其实，在这个赛车场里面啊，你能看到的石头呢非常有限，大多都是这种开裂的河床，而那些石头，我看到最大的石头也就是差不多这么大吧，其余的石头的话就比较小了，就像这样的石头。所以来到这个地方，没有想象中的有这么多的移动的石头，没有想象中能看到这么多的这种就是线条啊，或者说是这种很怪异的一些东西。但是确实是能看到这些线条，你看像这个地方。非常的明显，一个弧线，它就像那个赛车啊，知道直线怎么走，弯道怎么走。你这显然啊，它是从这个地方弯道过来以后，画出了很大的一个弧形，然后通向那边的怪石山丘。所以就像昨天晚上我们讲到的比较奇怪的故事吧，一旦晚上来到这里啊，就会被变成石头，然后没法走出去。也就只能在晚上活动，所以你现在能看到的是
在这个路上啊，有许多的这种奇形怪异的线条，有往那边走的，有从这边过来的。但是过来以后呢，然后只有线条了，石头就没了，也不知道那个石头啊跑哪里去了。你说如果那个石头啊，它就停留在那个路边，那刚才那个路边也应该能看到，但是那个路边啊没有任何的石头，所以这也是蛮奇怪的。还有比如说像这个地方，你看这个前面画了一个弧形，这显然是围着中心啊这样进行绘制的。但是绘制完了以后，石头却不翼而飞了。能看到这个地方的弧形吗？非常大的，一圈一圈的。其实走近了以后，你会发现这个弧形啊，还并不是很明显。但是你在一定的距离，或者说是从上往下来看的话，就能看出这样的线条来。真正是非常的平，直接看过去啊，就是一个天然的赛道，或者说是一个天然的操场，巨型的操场。围着这样走一圈的话，我估计应该得有好几公里吧，非常的大。粘在地上，你说它是不规则的运动呢？这显然这又是一个很规则的在运动。两条这种线条，这显然就像是那种汽车的轮胎，左边的轮子，右边的轮子，这样不断的往前在运动，而且是一个弧形的。从这边看的话，应该会更明显一点。但这石头呢？石头不见了。这里面是不能开车进来的，因为刚才也看到那个不允许进来的标识，而且在进来的区域呢，都有刚才的那种铁网啊拦住的。就如果你要想开车进到这个地方的话，因为这都是冻土，所以这车啊很容易就会陷到这个里面去。一旦陷进去的话，那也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了。你看巨大的赛车场，你能想象吗？没有任何的人，就只有我们两人。昨天下午本来是来到这里以后要去爬这一个奇形怪异的大石块的，不过因为天色越来越黑了，所以当时就没有上去，就拍的是周围的一些石头吧。那我们再往上面爬着看一下。你看它这个奇形怪异的大石块啊，我觉得蛮特别的地方呢，是在于石头的底下，它有一个像弧形一样的这种线条，也是一圈把它框了起来，而这并不是人为操作的，而是这种天然形成的，所以真的就像是那种湖中的这种石头一样，特别的有趣啊。哇，越靠近这个石头的地方啊，这个泥土呢现在越来越松软，稍微注意一点。这就像是上岸了一样。我感觉那些移动的石头啊，很像是从这些大石块上面呢
滑落下去，然后就在这个跑道湖里面啊，然后来回的运动，或者是来回的跑来跑去的。你看这些石头，它其实都是松散的。然后天气不太好的时候，刮大风的时候，可能就刮落下去了，然后就在跑道湖里面啊，来回的奔跑。这边好走一点。这里没有路了，那大石头，我爬上去，你看一下，你就在这里。哇，爬上来以后，又是另外一种不一样的这种视觉的效果。我们一块来欣赏一下这个山丘之路。可以从这里啊，像攀岩一样攀爬上去，也可以从这边呢，好像是一条小道，可以走上去。哎，好像不能走上去。那底下的是石块，是不是很独特？远处看得很小，前进就很壮观。对，走近以后很大，就像是一个小岛一样。哇，看来只能是这样攀爬上去。走，我们试一下。注意脚下。怎么样？哦，这就是这一座怪石林里的最高峰了。从这里啊，可以眺望到对面的那座怪石，而且连底下的那些移动的石头的线条，包括石头啊，现在也是可以清晰能见，真的很像是一个小岛一样。你看这底下，来，我们360度啊，眺望一圈。怎么样？风景是不是还蛮不错的？而且啊，我在这个最高峰之处呢，竟然还发现了一些骨骸。你看，它就在这个地方。这应该是某一种小动物的骨骸，在那个底下还有一些。好，我们先下去。哇，这下去还是有点危险啊。走。因为过来的时候啊，那个石头有点像某种矿石。它还不是普通的大石头，你看这里面，应该是某种矿石。你刚刚过来的时候啊，昨天晚上下了雨，还下了雪，所以这个脚上呢全是泥土，所以爬这样的这种怪石啊，
一不小心的话就会踩滑，特别留意啊！你看这个人，稍微注意点。哇！围着这个石头啊，我们走一圈。真是蛮巨大的，而且你看，在这个巨石林里的外面啊，有一圈这样的线条，刚好把这个怪石啊给框了起来。这些应该就是还没有开始运动的石头吧。这边还有一些。还是挺巨大的，真的蛮像一个小岛一样。你看这个明显的分界线，四周很开阔。刚才我们就在那个山顶上，这边感觉好像更陡峭一些。这就是这个怪石的背面了，颜色很深，它跟这个跑道啊，完全形成了两种不一样的颜色。哇！现在只是留下了我的脚印啊！刚才我用无人机啊，看到这一面呢，还有一些石头，而且是一群一群的。过来再看一下。你拉出的这个线条啊，非常的奇怪，延伸过去，现在都已经拉出了一条水坑了，堵在这里了。看来是走不了了。三个石头啊，正在比赛，这个冲得挺快的。嘿，这石头并不是很大，它拉出的线条会通向什么地方？有一些啊，通着通着就不在了。哼。围着这个线条一直画出的弧线，怪石林里非常的漂亮。你现在外面啊又出太阳了，
所以这里的气候啊，就是白天呢非常的暖和，又或者说是很灼热，而到了晚上以后呢，又很冰凉。所以那你觉得这些移动的石头啊，它们是怎么走起来的呢？有答案了吗？好吧，现在我得去车上了，因为那个车啊还陷在那个泥土里面的，我们得慢慢的从这里一直开出去吧，要开大概26英里左右。好吧，出发。